星巴克的咖啡倒了一半，刻意的悶和情緒，我沒兌現後裏分手的字句不出那兩淚不停，不知無顧慮。我轉頭離別懶得取走咖啡單據，放相機的記憶靠通通散去，隨即上網訂一張機票，相機再睡，在半空經過氣流起跌，我開始失戀這之旅浮雲端，無人能知道我掉眼淚。第一天失戀以後怎說，還需講快接受變遷，沒有愛情差點崩潰已經在臨界點結束。第一天失戀快樂街天思維多冷暖，明顯光陰似箭，我捱過這天。